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Summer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哦。你还记得类叠法跟状声词吗？我今天分享的书会用到类叠法跟状声词哦。这本书是上人文化爱打呼的大熊，文卡马威尔森，图真却波曼，翻译李永怡。我们一起来读几页。又长又冷的冬天，在森林中又深又黑的洞穴里，大棕熊沉沉的睡着。大熊蜷成一团，紧闭着眼睛，白天也睡，晚上也睡。冷风呼啸着，夜风咆哮着，但是大熊还是在打呼。可爱的小老鼠啪嗒啪嗒蹑手蹑脚，偷偷溜进洞里。小老鼠吱吱叫，这里又湿又冷又黑。它点燃小树枝，升起了小小的温暖的火堆。柴火噼里啪啦的烧着，风依旧呼呼的吹。但是大熊还是在打呼。一双闪亮的眼睛朝洞里偷窥，老鼠喊：“是谁在那儿？”这时野兔跳了进来。嗨，小老鼠，好久不见！野兔打招呼。他们一起煮红茶，爆玉米花。小老鼠嗦嗦的喝茶，野兔打了个大饱嗝。但是大熊还是在打呼。獾快步跑来，嗅着空气里的味道。我闻到好吃的东西，你们能不能分我一点？我带来了一些蜂蜜坚果，獾笑着说：“我们大家一起吃个饱，动手吧。”他们一起嘎吱嘎吱，咔啦咔啦，咯喳咯喳。但是大熊还是在打呼。你发现类似又不断重复的句子了吗？找到几个状声词了呢？我今天先分享到这边。想找更多的类叠与状声词，或者想知道动物们和大熊后来发生什么事，请自己阅读咯。分享完毕咯，期待你下次再来卡卡阿玛的作文教室，欢迎你，拜拜。